软软，大哥哥要跟我们一起去蓝都了，你说好不好？好，软软要和最厉害的大哥哥一起去看大海。我和蓝湛被托了个任务，送一个小家伙去海边的镇上，我倒是挺高兴的，毕竟海风吹吹，也能清清心，顺便嘛，还可以带上金灵那小子。蓝湛，你确定这次我们来海边，除了除邪祟没别的事了吧？我站在海浪拍打着沙滩的地方，回头看了一眼站在不远处的蓝湛，眼里带着一抹得意的笑。他正站得笔直，脸上几乎没什么表情，但我知道他心里肯定在想，我是不是又想在这里多玩一阵。金灵站在一旁，百无聊赖地踢着沙子，嘴里嘟囔着：“我就说嘛，怎么每次带我出来都要处理什么邪祟或者恶灵，真没意思。”他一副嫌弃的样子，看来是金大小姐的傲娇病又犯了。别抱怨，金灵，这次你可是受到了特别的任务。我挑了挑眉，笑得像个坏小孩。你知道我们得把那个小孩送到镇上去吧？金灵瞪大眼睛，似乎还没完全理解。我知道，但为什么非要亲自送他过去？不就是送去一个小镇吗？没必要弄得这么麻烦吧？哎呦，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这不光是送小孩那么简单，那镇上有些不干净的东西，我们得清理一下。你说这些邪祟会自动消失吗？当然要亲自去处理。蓝湛终于开口了，声音平静，小心为上。我轻笑着点点头，顺便朝着海边的浪花走去。金灵一脸不情愿地跟了上来。我们这一路行来，海风阵阵，阳光明媚，但不知为何，我总感觉有些许紧张。